接下来我们也很快的看过去，就是底下这些萃取剂的性能会影响到稀土离子的 extraction 呢，它的 performance。第一个当然它的结构会影响稀土离子的本身的性质啊，它的电子阻态呢是 F 电子比较少的或 F 电子比较多的，无机酸的影响，盐烯剂、稀释剂，温度的影响，协同萃取，这些东西都会影响到这个萃取剂的这个性能。那有一些我们刚刚在这个萃取的系统里面讲过，像这个盐烯啊、煤油的稀释的作用，这些萃取剂的结构啊，那当然我们看到一些中性的这个都含有磷还有氧这样的萃取剂。这个多质子酸呢，如果我们把它用烷基去取代，不管是全部的取代或者是部分的取代，它就可以把这个磷酸呢啊把它转换成这样子的一个这个化合物。那这些呢都是经常用到的当做这个萃取剂的。那第一个我们看到它官能基啊会影响到它的酸碱度，这个分子呢结构的空间还有这个分子的溶解度。那这个磷酸呢它其实是它是三质子酸，所以它水里面溶解度非常的好。那你再把它做了烷基的修饰以后呢，它的 solubility 它会就变得比较差，它是所以水溶液里面呢它溶解度是非常非常好，那你用烷基修饰以后它就变得比较差了。这个时候呢当你选择这些萃取剂的时候那就相当的重要啊。这个图是有人对这个不同取代的这个萃取机啊，看原来是这个，这是一个酯类啊，它有 PO， 然后有三个 OH 啊，这个 H 呢被烷基取代了以后，它是一个磷酸酯，这是三个烷基的，这个是两个烷基的。那有一些呢你可以从它的不同的这个取代的状况呢啊，比如说两个烷基取代这个烷基取代的，这些都当作萃取剂。底下这些啊，当然这里面呢它就有不同的 Lewis base， Lewis 的 basicity 啊，它的路易斯碱性呢就会有所差异。这些东西跟稀土离子形成的这个 complex 之后，这个 D 呢代表的是它的这个 distribution 的这个系数啊，换句话说，如果我们看第一个啊，这个三个 butoxy 的啊，这个萃取剂，跟我们看稀土好了，跟 C E P M 跟 Y， 那它跟 P M 的亲和力呢，最大形成的这个 complex 的稳定性是最高的啊。那所以 C E 跟 Y 啊，它就会有所区别。C E 跟 P M 的稀土呢，跟这个萃取剂的搭配呢就会有所区别啊。那一般来讲这个D值越高，那它可以从水溶液里面萃取出来的稀土的这个浓度越高啊，量其实是越大的。好，这个说明了它的 Lewis basicity。 第二个呢，我们常用红外光谱啊去看这些磷酸酯它的 PO 的 stretching 的 frequency，那这个 PO stretching 的 frequency 呢如果越低啊，我们看一下 PO stretching frequency， 这是1269到1157，这个越低的话那它萃取稀土的能力越强啊。所以这个 table 里面大致上有这样的一个趋势，所以分配比越大的意思呢，比如说 C1 啊，你用这个gamma 值比较大的跟 gamma 值比较小的呢去萃取 C1，那这个啊，它就会得到比较高的这个D值，表示它萃取稀的能力要这个呢要比这个要来得高啊。好，所以这些
中性的磷的酯类的化合物呢，我们拿来做稀土离子的萃取呢，那可以从不同的角度，比如说分子的路易斯碱的特性，碱性的这个强弱，从红外光谱里面呢看到 PO 的 stretching frequency 的强弱，当然会影响整个分子的basicity， 还有 binding 这个稀土离子的能力啊。那从这些不同的特性鉴定可以量到的这些特性呢，我们可以去看得到同一个或者不同的这些萃取剂萃取同一个稀土离子呢，它能力的强弱啊。那这个低值越高呢，表示它对硒的亲和性越大啊。像这个乙12.3，相对于你如果用这个的话呢，在0.044，啊，就差了非常非常多啊。好，那这个意思就是说，你要分离这个乙的稀土，你不会选这个 butoxy 的啊，这个磷酸酯的化合物。稀土离子的性质呢，还是跟它的电荷半径比，所以上个礼拜我们提到过它的 charge 跟 radius 这个 ratio 啊，这个比值啊，是我们评估一个稀土离子跟这些萃取物萃取的化合物呢形成 complex 稳定性蛮重要的一个依据。所以主要的稀土离子的降速越高啊，它其实萃取物越稳定，它的低值会越大啊。那如果同价的稀土离子呢，它的半径越小，所以我们都是看这个 charge 到 radius 的 ratio， 都是三价的时候，那我们就看这个半径的大小啊。那半径一样，电荷越高呢，那它的这个萃取的这个特性或低值呢会越高啊，所以稀土离子的电荷。另外，我们无机酸的这个影响啊，那这个硝酸哪里来的？因为我们要把稀土矿啊，把它从矿石里面做精化、做纯化，然后得到盐类，经常会用这个硝酸啊或者盐酸，所以萃取剂啊，在这个硝酸的这个 medium 里面呢，萃取这个稀土的基本的这个反应呢，我们可以用这个式子，我们刚刚看过，油相里面的 TVP， 这水相里面的稀土形成 complex 以后呢，它就跑到油相。那要去定量的叙述这样的一个平衡啊，平衡常数 K 就会从这个啊，再分子。然后这三个呢再分母，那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平衡常数。前面讲过这个分配比低啊，基本上可以把这个式子呢做了个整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低值。所以这个分配比啊，决定在平衡常数，会决定在这个TVP 有机相里面的 PVP 的浓度，还有硝酸根的这个浓度。所以无机酸的影响呢，基本上你从这个平衡就可以看出来，实际上酸的浓度呢会影响到这个分配比啊，因为 D 呢是决定在 K nitrate 浓度啊 TVP 的这个浓度。这边很重要的就是第一个，有没有 TVP 去萃取的时候啊，都是在 pH 值很低、酸度很高的条件之下呢去进行的啊。那一般来讲，酸度高呢，通常分配比会降低啊，那酸度呢 ，pH 值的高低啊，对整个稀土的这个分配比的影响呢是最明显。大家可能要注意的就是这个酸度呢，主要是酸度越高 ，pH 值越低，它整个低值呢，它就会偏低啊。所以基本上酸呢、啊，在稀土分离里面是不可避免，但是酸用的太多 ，pH 值过低呢，就会影响到这个低值啊，这个是蓝的低值，当然包括其他稀土元素的低值。第四个因素就是盐稀啊，这个盐稀的作用呢，你把盐加到水里面，它溶解度相当的好，像过滤酸钠这样子的一个钠盐。那这个钠盐呢，我们晓得它脂溶性非常的高，那
所以过滤酸钠呢，我们拿来当做盐烯剂 ，sodium chloride， 然后它是一个盐烯剂。那钠离子跟这些配位基的稳定常数很低，所以钠离子本身不会被萃取，只有稀土会被萃取。好，那这个盐烯剂它也不会跟水相里面的金属离子呢形成complex， 比如说这个过滤酸根。这个过滤酸根呢跟稀土离子的稳定常数都很低啊，所以稀土离子跟过滤酸根不会形成 complex。 这个东西我们把它加到萃取的系统里面的时候呢，它主要的作用呢它会钠离子进去，它会把水溶液里面的水分子呢抓过来啊，那它会吸引这个水溶液里面自由的水分子，所以水相里面呢钠离子浓度越高，自由的水分子越少啊，因为这个水会被钠离子呢，水核就在钠离子的周围，所以这个时候稀土离子在水相里面的有效浓度就会增加啊。你丢一个东西进去，钠离子它把水溶液里面的水通通抓过来，那剩下的就是稀土离子啊，很容易就被你的 TVP 呢萃取，这是第一个这个作用。那如果你这个盐烯剂里面的阴离子啊，比如说这个过滤酸盐这个阴离子呢跟被萃取物的阴离子相同的时候呢啊，比如说你有稀土过滤酸盐，那我们现在加入过滤酸钠，那都是过滤酸根的阴离子啊，阴离子相同的时候呢，当你把这个过滤酸钠加进去，它等于提高了被萃取物阴离子的浓度，那这个分配比的这个计算呢，稀土离子它的 counter 的 anion 啊，过滤酸根如果浓度增加，那它这个低值呢啊就会这个稀土离子的分配比就会增加啊，那这个其实是我们要的，就是希望它特定的稀土离子的低值要能够增加啊。好，第三个目的呢，就这个盐烯剂它可以降低水的介电常数啊，所以当水溶液里面的这个阳离子阴离子的浓度增加，它的介电常数呢会降低，而造成的结果它就会抑制这个水相里面金属离子的聚合的作用啊，所以稀土离子呢它就不会聚集在一起了啊，因为受到介电常数的影响啊，在水跟含有钠离子的水溶液呢，那钠离子水溶液它介电常数低啊，就会被抑制了这个稀土离子聚合的作用。那聚合被抑制呢，它就很容易被 TVP 呢萃取，抓住以后呢，跑到油相里面啊，那这样低值呢也会增加。这个在萃取的系统里面呢，盐烯作用其实扮演了特定的角色啊，所以其实有一些文献呢是研究这个盐烯的作用，最常见的就是过滤酸钠啊，它是最著名的一个盐烯剂啊。有人就比较了这些盐烯剂啊，不同的这些盐烯剂的盐烯作用的强弱。一般来讲呢，离子的电荷越高，半径越小，盐烯的作用呢越大越强。硝酸钾跟硝酸铝这个电荷跟半径比差的实在太多了啊，铝呢是三价的，离子半径又很小，这个钾呢是一价的，离子半径大啊，所以一个在这整个系列的最前面一个，一个是在最后面一个。那这个系列基本上是讨论就是不同的盐类当做盐烯剂的时候呢，它能力的强弱啊，能力的强弱。当然除了电荷半径比之外呢，还有其他的原因，尤其是牵涉到这些过滤金属的元素啊。铝跟铜最大的区别是，铜是低系列的元素，铝呢是 P block 的这个元素啊。那这个元素的电子组态其实很多的特性差了很多。稀释剂的主要是煤油。那这个稀释剂一般都是惰性的溶剂啊，像煤油基本上不参加
任何的化学的反应、螯合的反应，所以它是一个很好的稀释剂。那基本上它就是把有机像里面的这个，比如说粘度啊，粘度把它降低了之后呢，是互溶的，跟有机油跟煤油是互溶，然后又让它的粘度能够降低，以便于这个萃取的操作啊。这主要的目的呢是这个样子，所以它不扮演化学作用的角色啊，所以它是钝性的。那我们看一下稀释剂啊，除了最常用的煤油之外啊，那还有很多，像环极烷 cyclohexane， 那它的成本就高了啊，六个碳的这个环极烷，一些正极烷它是六个碳的链状的这个烷类，这个是稀释剂。那这边呢是有离子的分配比啊，分配比越高表示这个稀释剂它的作用越强啊，越适合呢拿来当做稀释剂来使用。所以这三个里面 1.7、1.8 我们当然选最便宜的煤油啊，那剩下的这些稀释剂都不理想，尤其是含有卤素的这些烷类，像厄利甲烷，这个当然 是不能用，但目前都还是管制的东西啊。像 chloroform， 你要买 chloroform 呢还要费尽一番的功夫去申请去登记， carbon tetrachloride 这些东西都是管制的东西啊。你像这个 chlorine 的这个自由基啊，基本上破坏地球的大气层啊，这些都是已经非常了解的这个状况啊。所以我们不会去选这个含有卤素的溶剂啊，来当做这个稀释剂啊，最好的还是煤油，它很便宜，这个低值呢又很高啊，那这个是用在这个三价的 EU 里面的。好，温度的影响，一般来讲，温度越高啊，那它的分配比呢越低啊，所以对同一个稀土离子来讲啊，温度越高呢，那它的分配比越低。换句话说，我们在萃取的时候，不希望温度是在高温的。那20度是室温呢、啊，我们要把20度的这个系统呢，把它温度提升到40度、50度，基本上你还是要耗费能源，耗费能源之外呢，你这个分配比又降低，所以高温的萃取是非常非常不 favor 的 process 啊。一般能够在室温做萃取呢，通常不会选择高温的制程。好，这个协同的萃取就是两个东西。比如说这个跟这个它都会抓稀土离子，所以你把这个东西摆进去的时候呢，它会一起同心合力的去把稀土离子抓出来，这个叫做协同萃取啊。协同萃取当然就是它的成本会增加，那有人在50年代就有人发现这个东西跟 TTA 啊，它协同萃取稀土里面的铝啊，你加了这两个东西呢，它这个低值啊，会远大于这个单独使用 TPP 啊，或者单独使用 TTA 啊。那所以你要萃取这个 ND 的时候呢，铝这个稀土元素的时候，通常会加两个东西 ，TPP 跟 TTA 啊。那这个整个的机制呢，就是协同的萃取啊，主要的目的是让它这个 ND 啊，这个铝的分配的低值能够增加。那提升它萃取的这个能力。最后面呢，这个是四跟蓝的萃取啊，这个几乎是四啊，四的萃取跟这个分离，四的含量在稀土里面其实是非常非常多啊，像乙啦、像蓝、像四都是非常非常多量的这个稀土元素，所以四的萃取跟分离呢，很重要啊。那主要用在这个发光材料的试，还有做抛光研磨啊，像化学机械研磨、像细晶片的研磨，这些抛光都是需要这个氧化试。所以试啊，它有两个最重要的氧化态，一个是四价的，一个是三价的试啊。这三价的试呢，它有一个四 F 电子，四价的试呢，它就没有 F 电子。好，所以它会变价啊，就是会四价会有三价，
你把四酱呢把它还原，它就变三酱。那它用的分离剂主要是用 TVP 啊 ，TVP 呢它的化学的稳定性非常非常好，它可以萃取的容量很大，所以这个东西呢它适合在工业里面来使用。我们再回顾一下 PVP 啊，长得是这个样子啊，所以 PO 还有接三个，这边丁基啊，所以是氧butoxy 啊，就是丁基，然后氧，然后接了这个 PO 啊，原来当然就是一个磷酸的衍生物，它是一个磷酸酯。好，那等一下我们要谈的是 P350 啊 ，PVP 呢主要用在四的分离。P350 呢它的结构比较不一样，它就是 PO 然后这边直接接到烷基，那这里呢是烷氧基，所以基本上这边少了一个 O 啊，然后它直接接到这个烷基，所以这个东西啊它极性来讲呢会跟这个 TVP 呢会比较不一样，它其实可能还更疏水。那这个 P350 它是用来分离这个蓝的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四的分离。那四的分离主要用到这个 TVP 啊，那主要的就是会干扰的就是三价四价的啊，四价容易被还原变成这个三价啊。那这个基本上呢我们萃取主要是四价的 C1 为主，蓝呢它也是稀土里面很重要的，就是它的含量其实非常高的一个元素啊，三五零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少了一个 O 呢，磷直接接到甲基的那个萃取剂。那它整个的萃取的流程呢、大致上是这个样子的啊，所以从这个稀土啊，所有的稀土里面呢，我们主要萃取这个蓝离子，加了这个三五零的萃取剂。量呢大概是 70% 的这个，那当然就是萃取啊，那这些是稀土离子，它在硝酸的水溶里面，它其实转换成硝酸稀土的硝酸盐啊，然后用这个萃取剂呢来萃取。那有机项呢主要的是 P350 啊，所以把它萃取了以后形成一个稳定的 complex。 那在有机相里面呢，我们把有机相分离出来，然后再反萃，啊，等于是把有机相里面的稀土离子呢，再把它归还到水相里面，这个是反萃，啊，所以有机相呢，它就是返回到水相里面，用这样子的一个制程呢，为什么要选350啊 P350？ 那它可以降低这个系统的酸度，啊，你酸度太高呢？其实对分配比低值不利。第二个，你要去回收这些酸呢，你还要后续做处理啊，比如说它用硝酸的话，你要做硝酸的处理。那第二个呢，它有延析作用啊，延析作用，它分离的系数呢比较高，分离的效果比较好。那这个效果好不好呢，是可以从氧化蓝的纯度看得出来。氧化蓝的纯度啊，可以从一堆稀土的离子里面呢，把它提升到3.9到4.9的纯度啊，那它的回收率呢，其实非常非常的高啊，所以利用这个 P350 啊，去萃取这个蓝的离子啊，从一堆稀土里面去萃取呢，其实是非常非常常用的，所以我们特别介绍这两个例子。一来是因为他们其实在稀土的量非常非常多啊，那特别值得注意。第二个是他用的 TVP 跟 P350 呢，基本上它的化学式啊，它的结构其实是不太一样啊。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结构其实是不一样的。那来做这两个稀土元素的这个分离啊，那可以把它的个别的特性呢，把它区别出来。好，所以在这个稀土的分离跟纯化里面，我们前面大概介绍了这些稀土矿开采出来以后呢，第一个你要把它精炼变成金矿啊，金矿的意思就是里面杂质少了，放射性的元素没有了，那剩下的都是稀土离子啊，那这样的矿呢它是
粗矿啊，那精炼过的粗矿呢，我们再拿它来做后续的离子交换，或者利用萃取的方法呢来做分离啊。那这个呢是一般呢目前在工业界呢最常用的这个稀土的分离的这个方法啊，当然包括它的分离之后呢还要进一步的再纯化。